去。父亲，父亲，父亲！我十七岁了。父皇恩准我开府建衙，这是皇长兄为我选的地方，怎么样？走。哼，齐王哥哥选的地方当然不错。我可不像你，就算满了十七岁，父帅也不会让我单独出来开府的。咱俩好兄弟，我的就是你的。走走。父亲，是当年的那个林殊呢？难去，不知此心何寄。红颜旧，任凭都穿心意。小心点。林殊哥哥，好看吗？嗯，好看。他还跟我闹。你这次去东海，起码得半年多才能回来吧？听说东海有很多珍珠，你带回来一些，给我当弹珠玩。至少也得带个像鸡蛋那么大的吧？鸡蛋那么大？别闹了，哪有那么大？给你开个玩笑，带个鸽子蛋那么大的。我试试吧。说了这么多，你到底去不去啊？不去，皇长兄都说了不能去，就是不能去。你真是个死心眼儿，亏我跟你说了这么半天，简直就是对牛弹琴。你就是一头倔牛，一头不知变通的倔牛。哎，倔牛怎么不理人啊？随你怎么说，我肯定是不会去的。郡王哥哥这头倔牛从来不喝茶，喝水如饮牛。他不仅仅是头大倔牛，还是头大水牛，整天就知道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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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咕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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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水牛不喝水，喝什么呀？我就与最彪悍的皇叔军厮杀，我们都挺过来，没想到最终却死在了自己的友军手下。很多人到死都不知道发生了些什么。我想去。少帅派我前去接应。若剑锋，连风雪，林帅冒血行油沾火攻之计。我们赤焰军浴血奋战三天三夜，拼尽最后一丝力气，将大虞皇蜀大军斩落马下。